起书画起社蹴鞠，云文云武学习无间，生活是一目两天，做中学学中卷，沙子虽小一沙一个世界，粒子虽小希望却是无限，亮亮发挥双效复会，大爱闪过满人间。年糕的温暖，太冷了，这天气怎么这么冷啊？早啊，小栗子。早，你会不会觉得今天很冷啊？会啊，今天真的是变得比较冷。真不习惯，好冷好冷，真想回到夏天。吃点热的就不会冷了。来，这东西给你吃。哦，好温暖呢，这是什么？年糕。年糕给我的吗？谢谢你，摩羯。哇，又香又甜，好好吃哦！吃了它，感觉整个人都温暖了起来。有那么好吃吗？这只是普通的年糕啊。有，这不是我认识的年糕。这年糕啊，怎么会给我这么温暖的感觉呢？可能是天气真的太冷了。这么好吃的东西，平常很少吃的，只有过年的时候才能一直吃，一直吃。过年的时候吃年糕是我们的习俗。嗯，就是因为过年的时候一直吃，都吃腻了，让我感觉不到它的好处。啊，在这么冷的天气意外的吃到，让我有种惊喜的感觉。啊，其实过年吃年糕是有原因的。我们的稻子成熟一次称为一年，所以过年吃年糕就含有祝贺五谷丰登的意思，而吃年糕还有取年糕长寿的意思呢。还有这个意思啊？那我是不是该留一点给爷爷吃呢？爷爷？让他吃了长寿啊。啊，这是不是你的早餐啊？我把它吃掉了。没关系啦，现在你正需要它啊。那你的肚子会不会饿呢？哎，对了，中午我可以把我的饭盒分一半给你吃。所以我建议，为了让爷爷活得健康长寿，应该要吃更多的年糕，对不对啊，爷爷？哦，对对。哎，这是什么理论啊？摩羯说这是古人说的。年糕呢是糯米做的，吃多了会不消化的。年糕那么好吃，为什么我们平常都不吃呢？做年糕比较麻烦，娘都是做纯手工的。哦，没关系，很麻烦就不吃了吧。很快就过年了，到时候想吃多少有多少。几个月，我等不及了，我想要现在吃，也希望爷爷能长寿。小栗子真懂事，会想到爷爷。好吧，好吧，那今天晚上就做年糕来吃。耶耶。其实啊，可以去买些现成的回来吃就好了。我觉得啊，还是自己做的好吃，经济又实惠。真好，晚餐还有炒年糕吃，好久没吃到了耶。小栗子，怎么了？噎到了？不是，感觉怪怪的。怎么啦？是味道很奇怪吗？不会吧，很好吃的。为什么是咸的？好像在吃很有弹性的炒面呢。有弹性的炒面，蛮有创意的形容词，和我以前吃的年糕不一样。应该是小栗子孤陋寡闻，像爹见识广，就会觉得咸的也很好吃啊。不是吗？小栗子不知道年糕有很多种口味，有甜有咸，不同地方的做法，烹调的方式也不一样。哎，我来说，别看年糕不起眼啊，它的地位其实是非常重要的。年糕还有地位？相传春秋时代，吴国大夫伍子胥被吴王夫差赐剑自刎而死。为
为什么吴王要叫他的大夫自杀？这样谁来帮他看病啊？哦，大夫啊，在当时是一种官位的称呼，不是医生。哎呀，反正就是一个好官被赐死了。有时候大王也是很糊涂的。传说伍子胥死前嘱咐亲信，我死之后如果国家有难，民众缺粮，你们到相门城墙挖地三尺就可以得到食粮了。挖地三尺，食物埋起来不会坏掉吗？要是把娘做的菜埋起来。哎呀，你别插嘴，继续听。伍子胥的死被越王勾践知道了，越王勾践是吴王的死敌，他认为吴国失去主将，就趁这个时候进攻吴国，结果失去了伍子胥的吴王连吃败仗，被困在城里，城中粮尽援绝，好多居民都饿死了，好恐怖哦，都饿死了，好惨哦，很惨的。这时候伍子胥的亲信按他生前嘱咐挖地三尺，果然挖到可以充饥的城砖。地底下的食物没有坏掉吗？哎，小栗子，你听清楚了没有啊？他们挖起来吃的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城砖，就是用来盖房子的砖头。爹骗人，砖头怎么吃？埋进去的不是菜吗？那些砖头全都是用江米粉蒸制以后压成的。米可以做成砖头？这种江米砖十分坚韧，既可以做砖砌墙，必要时又可以充饥。米做成砖头又能吃，太强了。这是当年伍子胥暗地设下的囤粮防急之计。他那么神机妙算，怎么会被刺死啊？好可惜哦。没办法，事情就那么发生了。从此以后，每逢过年，当地家家户户都要蒸江米年糕，来纪念伍子胥的功绩。原来这些砖头就是我们吃的年糕啊。是啊，因为是在过年的时候制作的食品，因此人们就把它叫做年糕，一直到今天。这真的是一个好有趣的故事哦。您啊，要不要做些年糕来盖房子啊？你呀，别找麻烦了，快点吃饭吧。哦，快吃快吃，来。没有吃到甜甜热热的年糕，感觉好空虚。我想吃甜的，爷爷。可是做年糕啊，的确是麻烦。要你娘再做，会不会让她太辛苦了？如果做了，还能够拿一些还给摩羯。毕竟她都慷慨地把唯一的一块年糕给我吃了。哦，这理由说起来还蛮合理的。可是该怎么办才好呢？爷爷可以做啊。不，爷爷不会做。好吧，您不会，我逼您也没用。我想到好方法了，我们来做模拟年糕。模拟年糕？年糕就是米做成的嘛。我们只要把米饭放在冲臼里捣，一直捣到米粒儿都成糊，哎，那不就是年糕了吗？这样就可以了吗？就算不是，吃起来也应该很香的。好啊，爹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小栗子啊，你要帮我看看，你有没有捣成一团了？好像还没有，范例都还看得很清楚哎。我捣了半天才这样啊，我可是花了很大的力气了。爷爷，您确定这么做行得通吗？这些米饭要是浪费了，会被娘念的。放心，不会浪费了。不过我看好像还缺了些什么。还缺什么？让爷爷想想。有了。是什么？你在这里等一下，我立刻去拿过来。爷爷要去拿什么？来了来了。
那，你看，你要甜的口味，当然需要糖啦。而且我还找到了红豆泥，把它们跟你的米饭全放进去，不就变成了红豆年糕了吗？爷爷好棒啊！要不要跟爷爷一起搞啊？好啊，一起来。待会儿我们就可以吃甜年糕了。好像很好玩哎。摩羯，这个给你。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和爷爷做的年糕，还特别蒸熟了。真的热热的，你吃吃看嘛。怎么样啊？红豆的，不过怎么感觉特别 QQ 软软，但是很好吃。那是故意的哦。是啊，我从来没吃过像这样的年糕，感觉非常的特别，但是也感觉很温暖。对嘛，吃了有温暖的感觉最重要。你喜欢的话，我以后还可以再做给你吃哦。好啊，先试试哦。听说这就是流传至今的麻薯的由来呢。